SQL My Software， 今天会和大家讲解有关 Optical 眼镜行业的 SQL Accounting Demo。 顾客光临，首先输入顾客资料在 Maintain Customer 这里，比方说顾客的名字、联系方式以及眼镜测试结果。顾客下订单了，顾客下订单了过后呢，我们就需要记录在 Sales Order 这里，选择顾客的名字，输入订单的详情，以及可以 update 顾客的眼镜测试的结果在 Sales Order 这里。如果说顾客有先付 deposit， 那么呢，我们就可以记录在 deposit receipt 这里。接着呢，可以 preview report。我们这里呢有 performer invoice 以及 optical test result 的 report template。这个呢就是我们的 performer invoice。以下下面呢，这里就会有他们的付款详情，或者是说呢，如果你只是要 optical test result 的 report 呢，也是有的，那就会是个这样子的。眼镜做好了，完成订单了。眼镜做好了过后呢，需要通知客户来领取，这时我们就需要 transfer sales order 去 cashiers， 接着呢就是按 save。在这里的时候呢，扣除 deposit， 我们需要输入剩余的 bid amount， 以及选择 payment method 就可以了。你可以 preview 你想要的 cashier's report format， 然后将其打印出来，有比较 details 的。也有比较简单简洁的。最后一个步骤呢，我们就需要去 customer payment 这里，然后呢把之前的 deposit knock off 在这张 cashiers 里面，只要在这里打勾 save 就可以了。每天 cross order 过后呢，你就可以 review 我们的 cashiers listing 的 report。你可以选择 optical report listing 呢，你就可以看到今天你所赚的钱呢都是多少。又或者是说呢，你可以 review 我们的另一个 report， 也就是 collection report， 你就可以看到呢，今天所赚的钱呢有多少是以 cash 的方式收进来的，有多少是以 bank transfer 或者是 credit card 的方式收进来的。如果你对我们的 SQL Accounting 有兴趣的话呢，你可以联系我们，让我们知道，然后呢，我们就会安排一个更加详细的一个 demo 给你的。谢谢哦。